就导致他失误率很低 K 味很足。哎，一股 K 味，就是打有准备的架，是不打无准备的架。所以这也就导致了现在的武汉 Star Pro 数据在疯狂提高。 KDA 我们一直对他们的理解是什么十分钟闹钟响，嗯，容易猝死，但是他们现在的 KDA 全联盟第一。其实从小组赛的后面几场比赛你能够看到 E-Star 其实它的稳定性是在上升的，对，终结比赛能力也是在变快的，现在已经成为了全联盟场均推塔数的第一名 6.9 座、哎、全联盟场均被推塔数的倒数第一名，就是被推的最少的 4.1， 然后暴君控制率 68.6 联盟第一，主宰控制率 63.6 联盟第二，然后全队的分均经济联盟第二3009块，第一名是成都亿昌会3013，少了4块。其实数据上来讲就已经基本封顶，是个强队，对，但是从节奏上你能够看到 E-Star Pro 的整体节奏是相对来说紧凑的，就是它还是会有那么偶尔的掉底，但是它在整体数据上来看这个数据已经没办法再好。哎，其实这个数据我感兴趣的是他们的推打数跟被推打数，对，推打数跟被推打数就能体现出你队伍的整体运营是怎么样的。是，就是看你的节奏好坏，对的，判指挥的判断。哎，就是今天这场比赛对 RW 侠压力真的很大。一楼是守约，替月行动，守约露娜。其实 RW 拿的有点拼啊，今天。对，我其实完全能理解，我觉得他们打 E-Star Pro 就不拼真吃不下来，不拼就没了，对对对，你打常规打法你真的打不过，可能是他们在赛前的一个部署吧，可能也会多练这些阵容，奇招，对，觉得说咱们打常规的可能有一点不太舒服，哎，这个没有办法。而且这个阵容我觉得 RW 侠他也是在之前的吃分体系，小叶的露娜在小组赛阶段、嗯、包括说之前选拔赛阶段是3场全胜的，对，包括说中路配的是前锋的守约。小叶其实他的个人属性不是那种参团选手，你得让他去自己玩的。嗯，他是个潜力新人啊，但他其实还没发展到自己最好的那个巅峰期。他现在比较突出的点是他的单带，其实是他最大的优势。对，他的参团率是61.2%，其实是稍微低了一点的。但是这个是他单带的多的原因，他需要控制的是他的死亡数，他的场均死亡次数是2.6。自小组赛以来，在队伍里是死的最多的。其实这个是有点像以前的花海，我说实话啊，就是是是，但也说明他可能比较敢带节奏，对，就敢上嘛，就敢上嘛。就是，当然他要稍微的去控制。上马拿到橘右京，你不感觉他有点不适应？嗯，可能我觉得他们这个准备的不是很好，可能他们这个阵容已经是提前想好了，但在赛场上的话。可能会去思考，对，临场会觉得怎么思考，因为伊萨刚刚选择是射手走中守野区，对，然后将杂子赶过来帮忙再守红区，而这局他压力也是大的，花海这边是个进啊，对，而且阵容的选择在23楼武汉伊萨 Pro 选择了东方太一跟关羽，对，用关羽去限制你的白绿守约，给你压力，用东皇来限制你的露娜，点对点的克制。其实这把感觉露娜操作空间不是很高，东皇的有东皇有关羽进这种都是你很难去打好你的输出，就是无限飞啊，对，露娜的关羽的话其实说也不是很怕你，哎，你关羽开了大，你如果去找关羽一推你可能会断，是，其实我觉得重心放在这个夏侯惇身上，我想来看看，先不要看这个露娜，一会儿看这夏侯惇能不能把正面节奏带起来，对，但武汉伊萨 Pro 选择了马可波罗打你的双前排，是，而且张飞夏侯多好打，再选个西施拉你的张飞，哦，狠啊，张飞杀手啊，西施是标准张飞杀手，西施比较就是克制对面双前排的阵容，对，他主要是什么，他不单一个西施，他西施加东皇，就是这两个英雄专打张飞，千枯为幼，根本交不出大，换了，换成伽罗了，就我们之前见过这个，就西施拉完之后如果没死再咬一口，你张飞必然交不出大招，就这个对于玩张飞的选手是这种摧残，就是主要是因为西施这个控制太久了，对，两段牵引，对对，牵，然后东皇如果再给你控制的话，两段牵引，然后让射手把你点残了之后，就是我们解说的吧，咬不咬？是我们解说的，是哪个队来着？也是这个阵容，我记得是 Hero 还是谁？反正就是这套阵容，就是张飞根本就没办法，就见人你直接喷就行，你不喷你一定喷不出来。最早是 Hero 会喜欢用鲁班纳斯和东皇配西施，持续控制。二代宝侠最后一手，剩个发育鲁。哦，鲁班七号，他还是选择守卫走一个中路。嗯，鲁班七号吗？
怎么样？这个鲁班七号，以你多年保射手的经验来看，这把的话，其实 RW 怎么说呢？这个中路守约配合这个鲁班，其实有一点不灵活，因为守约他不好转线。对，鲁班七号也不灵活。鲁班七号腿短，他不好转中。这样的话，那就说明什么 ？RW 只能跟你正面进行压制。哎，正面搭抱在一块打消耗。但其实武汉伊斯塔这边的正面其实不虚你的，为什么？因为他有镜和关羽两个支援非常快的，嗯，在带完线之后就可以来正面支援，嗯，就是完全他不会虚你。对，刚才看到了右边的数据，花云的鲁班七号四场只赢了一场，25的胜率，风险是有点大的。就我以为，我本以为啊，在对面双前排的阵容下，武汉伊斯塔 Pro 可能会考虑马可波罗或鲁班七号，嗯，打双前排会快，对。但我后面又想了一下，对于武汉伊斯塔 Pro 来说，他们的鲁班七号是一定基本是配到鲁班大师的，对，那这样压制力会更强。嗯，其实这把伽罗也有他的好处，因为他能破盾，打张飞，然后他的夏侯盾，对，夏侯盾，然后他的手长，其实为什么选择伽罗？因为伽罗的话，其实在某种层面上他是比较克制露娜的，因为露娜是根本就碰不到他的，手长嘛。对对对，就你基本近身到伽罗的时候，他你已经半血了，在后期就说明他这把不容易死，不会被切。就是因为你如果要西施跟东王太一去 combo 去秒对面的前排，那你可能就不能留近，对，所以说你就要选一个相对能够站位更安全一点的射手。是的，所以拿了个伽罗，这样破两个盾。我还想一下，是不是也考虑了一下伽罗在对线上面抗压会好，嗯，因为百里守约其实第一在五楼没出的情况下，在二甲里边，是守约是有可能转线转到下路，就是当射手去用的，就再补个中路。伽罗其实他包括抗压呀，或者是压制能力都是比较强的，都是比较强的。那除了腿短，没有什么别的问题。是。好的，那进入双方第二局比赛，蓝色方武汉伊斯塔 Pro 暂时1-0领先，红色方二代步侠暂时落后。全军出击。这局比赛期待一下渡劫的夏侯惇能不能把队伍的正面节奏带起来一下。飓风号，先看双方的前期应对。中，中了无清。那鲁班七号放中路，守约保一手，再来一枪，是为了抢前期的优势，下了狠手。现在射手走中是比较一个主流的打法，对，都能守住野区，因为射手在二级他站桩能力和野区的持续作战上面他比大部分的中路强。只有嬴政这种神奇的英雄，嬴政沈梦溪这种可能会二级比一般的射手要强一点。对，很多，而且很多射手清剑会很快。看野区花海呀，能走吗？能走。夏罗还沉默保了一手，关羽再踩一脚解围，武汉伊斯塔 Pro 五个人全来了，然后再把中路河道这里抢掉。这应该是个三 buff 开局加中路的河道之旅，真是另行禁止。临场反应很快，既然蓝这边我搞不了，横竖要占点便宜。因为中路第一时间无心被狙到半血，然后无名被狙了一枪，想进蓝其实很难。哎，难度系数高。对，中路是鲁班嘛，然后花海就是比较反应比较快，看到那边主力都在守那边，然后那我就选择去偷你一个。其实我觉得是有风险的，是，但风险跟收益它确实是并存的。我觉得对露娜来讲，拿到蓝了就可以了啊，那倒也是，就不要有那么多的奢求。嗯，对对对，哪有那么多两 buff 开的露娜？这英雄，我说花海这边有风险。对，我意思小叶可以了，就有个蓝就不错了。是是是是是，就露娜前期能拿到一个蓝 buff 就比什么都强了。哎，正面，哎呦，刚说完这个。看样子好像是断大了。对对对，应该可能是想去操作这个子墨，但这不有点崩吗？正面再动手，渡劫三级啊，手里有闪，但是这个位置也走不掉，三级跑不掉，而且交了闪。这一波花海还是比较细节的，他把那个渡劫拉到一个不好闪现的墙体上面去了，嗯，导致这边渡劫没地方闪现，那个位置闪很容易卡。对，墙太厚了，先是无心拉，然后再是花海推控了一下，局面又有点超出控制。对于二代步侠来讲，这是怎么给他？应该是给劈到塔里了。这里是不对啊，这三级的关羽怎么给他送进去的？第一时间小叶续两层被动，可以，啊，踩一下扛塔了，啊，直接扛塔，而且没有单位飞了，然后只能断大出来。哇，这个活活被塔打死。只能说子墨这波小细节处理的也聪明，踩一脚赶紧跑。对，他把兵线三个兵线控在外塔外，震出去了。对，就是他。等会儿啊，又是渡劫再飞。一技能，哎，大招反空花海，但留不住，爆发还是高，再找小叶，小叶手里大招没断，花海来回拉位置，得走了，哦，调戏一波。等会儿，但是刚才那关羽那一脚还是值得回味一下，嗯，就刚才讲，他是一脚把人跟兵分开了，对的，就是把三个兵踩出去，把露娜踩回塔里，所以塔会一直逮着露娜的。对，
打了两下之后，小叶选择断大飞出防御塔的范围，但那个时候因为子墨开了疾跑，虽然没到四级，但是他的气蓄的会比他正常状态快，又一刀送回，一刀送回，再来一下塔，还拿到了，真狠，这就是 Estar Bro 的未来吗？真是精准，确实非常细节。对，渡劫配合队友把龙控下来。为什么这局就在强调渡劫啊？渡劫他在队伍当中现在参团率是第一名。这个是一个对抗路选手，在整个队伍里面的参团他是第一的，他比辅助游走位还高，69.4%。其实这个数据，全联盟蝎子粑粑独一份，就是他在全队里参团率全队第一，在对抗路的话，对的，那就说明他是个，他有他在，他才会打团，他是个指挥。或者说在渡劫在的时候，二皮侠才能去开节奏，对节奏，对，起节奏。就是唯一跟他数据相同的是青青，青青的话在队伍里参团率也是排在最高的，但是他跟游走位的冰城是差不多的。而且大家知道的话，渡劫其实在上场之后他玩坦面会更多，而青青他是有站的。对，大家知道前面青青的整体表现是他是贷款型站边选手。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像阿豆讲那个，就是老选手在回归场上之后，他在靠自己的经验在带节奏。对，所以他的参团率会拉得这么高。对，因为正常队伍他的游走位和中路的参团相对来说是一定是最高第一跟第二的。因为这个版本中路偏工具人，前期就要靠近下路。对，而游走位的话基本是中下不离的。但这局麻烦就麻烦在崩的是上半区，上半区没打过。对，小叶被控制了，渡劫被摁了两次，是特别是渡劫这个点，一旦他被控制了，他全队最高的参团率发挥不出来了，而 W 侠就会有点群龙无首。其实上半区对武汉 eSupport 来讲，上半区打开的优势是对下半区最好的解放，可以让金宇这边的下路看到下路一塔破掉了。有道理，就你不用管他了嘛，把关羽其实解放出来的，对这两个 C 位其实威胁很大。 W 这两个 C 位都是比较怕关羽的。本来两边的天平是一样的，但是因为上半区的崩塌导致了下面的天平，主要是在第一波的时候，露娜四级和静四级两个人都是一波强势期，但是静就是花海这边先找到了节奏。对，其实小叶都还好，他61%的参团率他带就完了。但是渡劫这个将近70%的参团率，花海抓了他两次，那对于 RW 侠影响就有点大，就中期的节奏会变慢，对你跟不上了，再动手又来，哇，就，只能说今天的小叶有点崩了。对，而且被军训了，是两把，没办法，他现在对到花海还是有点吃力。作为一个新人野王，其实很不错，但是实在是现在的对手有点猛，闪耀点死了。这太稳了，没办法，就那个距离三分球第二段已经砸到了，是其实他很难反应。对，下路也穿了，现在对于二不侠来说是双边加上一拍闪拍在西三个关羽一刀出去，露娜这波能不能配合到渡劫的夏侯惇杀完，差一点，但是关键群控之后还是拿到人头，还剩两个人，把子墨再粘住，再飞。你看还得渡劫，站出来了，还得渡劫。这一波的配合是非常完美，一个一闪拍起三人配合露娜，再吸三个。对，就是他的抓机会能力还是能够看出来的经验。刚才我 S R Pro 三个人站的稍稍紧了一点点之后，直接拍了，三个人聚在一块儿。这是波机会吗？这一波应该是能把经济打回来一点，其实 RW 经济他已经在往回拉了。这波哇，渡劫是装备穷的呀，3100拉到了百里守约，差一下正好杀掉无心的人头，但另一边的玩笑点死了东王胎。是的，中路换游走，感觉武汉一三波是可以接受的，慢慢看，就是上一波拿到这点点小优势之后，而大不侠能不能把局面收回来一点？不能再一直雪上加霜了，就不能再崩了。对，就最起码稳下来。有鲁班七号，一切皆有可能。就拖大后期，鲁班的战争能力他不弱。对，这种神仙英雄 ，RW 这个阵容后期的话，正面能力是非常强。对，双千白有消耗有爆发。对，守约加鲁班七号，某种意义上最强的两个射手。拉回来，张飞杀手没有完全把他击杀掉，但逼出张飞一个大招，守约再甩一狙也不中。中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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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了。我以为他瞄花海。转转转。守约其实蛮克制伊斯拉这边的双 C 的。那两
两个，这因为这两个也行动能力很慢啊，就是位移较慢。对对，然后移动速度较慢，然后前面有位移嘛。只要队友给到视野，就是还是比较好中的。把龙控下来，杜杰想来试图干扰，被无心的西施直接拉走。子墨出到自己的暴力。如果二皮侠这把现在这个局面啊，就稳下来，有可能后期可以吃下来。关键是稳不稳下来，要看子墨这边这个关羽啊。哦，掉回来，张飞手里没大招，有点难跑，踩一脚，伤害跟上，锋芒毕露花海。手里还留着大，一枪找金羽没中，走位。双前排成型的话，对于伽罗来讲，其实打的没有那么快，但是现在绝对不能崩，现在得稳住到后期。是，就前面说的是到了后期有一战之力。嗯，但是现在的话，双前排太脆了，因为他现在这两个双前排开团能力太弱了，碰到了一个西施的话，基本是没有办法去先手，只能是被他们先手反打。就如果等装备成型了，可能对对先手了。你有可能说你一套没被打死之后，你进行反打。嗯。现在的话就很被动，只能等着对面打你的话，这个时候又没装备。这条龙估计也是一stun。六一血八成七。对，其实花海的这个场均控龙数很夸张啊。哎，作为一个打野选手，场均控龙的话是排名第二，3.44。这数字很高的，就整个 E-Star Pro 在龙的掌握上。20秒，到关键时刻了，10分钟。其实如果这波在龙点的话，守卫如果能狙残，还是有机会争夺这个龙的。对，但是他们一定不能被先控到，万一再死一个，我感觉这无心有点肉呢。无心，你看那装备啊，要做霸主装了。就是，很清楚自己在队伍里的定位是。果然，我就说怎么有点肉呢？攻击一枪下去，打在金羽身上跟打在无心上好像掉的血不太一样。对，霸者出来了，造出来了。哦，龙，换龙还是能接受的。但是手臂强化的话，主宰我觉得主宰会更香一点，因为主宰先锋，他这对防御塔有减速。我感觉二奈不侠能拿到这条龙，就已经是前面那个优势还算是延续到这儿。哎。逆风方的话换龙还是比较算是优势了，对，算赚的。哎呦，包的这个位置要推上路的高地，张飞吼，但没有吼到伽罗，伽罗里面往出兜，里面无心的一个拉逼出了神风的闪。觉得这波小叶应该继续单带的，他应该处理的更好一点。他没有带，嗯，就正面随时可能会开。哎，杜杰通过自己大招霸体躲掉了西施的后续了。哦，正面的压力有点太大了。是，怎么解？伊斯纳的话，他喜欢正面压制力给的你很足。我觉得他围解这个围的办法是守约的子弹，对，多重。但他这局还行，只能说还可以。嗯，说他特别准吗？也不至于。这个草无名，吸到伤害够吗？正面给爆发压制，小叶被打到半血以下，但回头找渡劫，关羽进来了，全封做不掉，再回头再又一底线留住小叶，小叶换位另一边，渡劫吃不上二连击破，再找不弃，不弃手里没有大招，花云还想来再一刀补完，能打断吗？回头反推一下砸两段，要留住了，三分球全中，张飞跑不掉，走不掉。哎呦，这一下就彻底不对了，就是关羽对后排的冲击太大。尤其是对于百里守约的这个冲击 OK 拿捏了，就看到前面已经处理得很费力了，关羽进来的时候已经没有人能管他了，卢娜绕后还是差点意思，有一个东皇主要是，是，而且他第一时间没有选择大招飞走，他其实飞的还是近身，对，他想看你一个反应速度，其实无名这边反应非常快，对，立马就给你定住了。这里刚刚想动，他其实飞了一小段，然后想二技能再拉走的。对，他想打两套伤害，哎，想打两个大招，根本不给动。啊，这个位置还有一个关键点啊，这波的无心我觉得很关键，他第一时间拉到了小叶的露娜。嗯，他是因为西施的一技能牵引，他是有判断的范围的，他后面露娜飞走他拉不到，他是闪现把距离补足了之后给拽回来的。就是你别想跑，对，这个细节点是补足到了，所以可以拖到子墨关羽从那个位置先杀完前锋再去打正面。主要是子墨最后那个位置他冲进来狼入羊群，其实他真的就是你面对一群没有技能的后排，对，一个全技能的关羽你真的没有任何办法，就当时的什么守约鲁班全部没技能，张飞也没大招，露娜被拉走，还好花云是往右边跑的，对，就是你没有任何的保护技能了，面对一个满技能的关羽。无心他是最不怕被狙的，现在一点机会也不给，无心也出一个霸者，对，无心的装备好像还要做
迎宾之息，反正怎么肉怎么来。嗯，拉想咬吗？那金鱼吃了一枪，得往后撤了，再来一枪可能要死了。无名这里是没闪，不然我估计咬要动手。对，那金叉又逐渐拉开了，从最早2000，从一开始中间的2000又变到了4000。他把整个 RW 侠压缩到了地图的正中间，没办法， RW 因为这把这个阵容只能他的先手能力就是没有办法，对，只能抱在中路，就整体的五个人一起转，或者四个人，他就现在就 RW 就等一个机会，等被先手的时候没有被击杀反手，或者是张飞把大开出来了，夏侯把谁控住了，嗯，这样的话才会好打一点。就张飞骗大，骗东皇大，嗯，然后吃完东皇大自己没死，还能好出来。关键是他怎么能够吃完那一套不死？这个就太难了，他现在装备绝对做不到。嗯，单吃一个东皇还好，还有个西施，或者是就说换前排，拿一个前排和东皇换。谁来换？只能张飞换。对，但是他们就是换完前排之后，关羽就有点限制不了了，没人盯得住了。是，他们这个控制其实关羽不是很害怕这些控制，所以只能等一个那种我们理想中的团战，或者说守兵线拖装备，等到双前排的装备成型，是跟你打持久战。因为伽罗这个英雄，他打护盾固然快，但他的爆发没有像鲁班七号这样那么恐怖，包括说打前排能力没有后羿那么快。对，小叶怎么弄下来的？等会儿拉回来，五星弹吃一枪，哎呦，这个龙抢的漂亮，这龙坑上面直接撑掉的，你没交成一技能吗？应该是丢了个一技能吧，一技能只能换龙了。哇，这个龙抢下来价值连城啊，这是捡到就是赚到啊。哎，咬了下头，正面想打渡劫有点吃不消了，得往后撤一下，咬住了，打到霸体走了，但是伤害跟到了，咬住了呀，就霸体已经判定出去了，但是东皇给你定住了，就你出去了你也是被定住的，而且伤害你看到那一剑，嗯，五分之一血一格，伽罗够远，主要有的人那个距离还被你点的吧。对，金羽末世，哇，专打前排，专打前排，这回团战还是太难打了，真太难打。你消耗他两个前排上，他霸者一会儿就给回上来了。他现在几个霸者？无心一个，无名一个，两个前排。其实关羽和晋的话，守卫是不是很好居中这两个人？啊，而且这两个人基本不会在正面出现。拉着张飞，这想打到金羽了，但是第一时间没有人说能跟上路。闪现借人做跳板，想找伽罗找不到，无名被打掉，大招还在。华云这边补到自己的一把无尽，哦，反推，刀尖大，走了，刀尖大。就是一股浓浓的吃力，就很被动。对，他只能等着开。其实这一波的话，伊斯兰后中后期的团战应该就是这样，两个前排换掉，嗯，剩下的就看四个人的发挥了。对，那别说，不弃刚才张飞吼出来了，但是东王咬住之后，你看伽罗的伤害，他掉的是盾跟血一块儿。嗯，等一下，无坚不摧逮着关羽 了，这个蛮关键哦，这一枪也很关键。对，打残禁抓住关羽，给一枪无心。是机会，这波射手没闪，因为上路的好痛啊，得撤了，得撤了。上路两条主宰先锋是可以推进二塔的，这个主宰抢的还是非常关键的。嗯，兵线过去了，铺垫了，价值连城啊。这几个人想抓露娜费力，哎，想闪息开奔狼，吸不到，断大。这里骗出无名的奔狼跟闪现，这波很赚，对，这波超赚，就露娜通过自己断大。来骗到你两个，就两个可以主动选择开团的技能。是的，那接下来开团就只能看这种节奏，其实 RW 是非常舒服的。有枪，就是现在 E Star Pro 开团的时候只剩无心的西施了。嗯 ，RW 侠会舒服很多。保持分寸，你别说啊 ，RW 侠虽然这两把开局都吃力，每次到中后期总能抓回那么点。机会开场的时候也说了，阿布侠对于他前中期的节奏他没有那么紧凑，但这个队伍在中后期的整体性上来说，他们的整体性还是很高的，就是他们的后期比前期强。对，为什么看到花云的像伽罗后羿这种胜率高，这没办法，张飞杀手没办法，其实拉住了之后张飞还没打招，所有人集火给你，你走不掉的，开不出来，因为你就一个不祥，你的永夜还没做出来，拉到的一瞬间，其他四个人像狮群一样
扑上去撕咬。哎，后期的话还是有机会的。对，等三件防装出道的时候。对，主要是西施的控制时间真的对张飞来讲太过于漫长。前中期的张飞。对，他在补自己的永夜。来花园，哎，这里就出不来了，被花园一个闪留在里面了。再往后拉，导弹打到另一边，小叶进来先找吴昕，关羽推手救命，打断了，得走了。关羽这个推很关键，对，救下来了。他那个推是把他硬是把他断大了。对的，原本小叶是已经大出来，但关羽那个推，不然的话，这波吴昕可能要被打个闪现，而且还有可能用他做跳板。是，嗯，那就后面的事情了。对。但是花云这一个闪把花海骗死在里面，这波其实花海上的有一点点急了。对，但也不能这样说，可能也可以说花云反应太快了。对，这个其实是两面性。他刚才要上去一套把花云秒了，所有人都是六六六六六。对， 对， 对，语言的艺术，那没错，这就是一个瞬间的选择。哎，因为静在中后期神装的情况下，他可以一技能不命中你的 C 位，他只要大命中了，触发了自己的被动，都是瞬间秒，瞬秒就瞬杀。而且鲁班七号没有防装的。哎，其实伊斯塔这边领先一个龙路的高地，哎，就是跟上马一样，嗯，推掉那座高地刚好是风暴龙王的反方向。但是这一把跟上马有所不同，因为这一把阿W 的话，嗯，他们是秒主宰的是非常快的。鲁班七号，对，上马是个马可和橘右京打龙很慢，这把他就不怕你偷家了。就你要真偷，我可能一瞬间就 rush 掉。对对对，而且这边还有三级的加速装，但是要小心一点，是个隐患，漏了。就花云这里是纯输出五件输出装，没有任何防装，对，不做防装的这个鲁班七号。而且装备的话是双无尽加暗影战斧，这也豁出去了，就是你进来反正我也防不住，嗯，这跟你玩命。就这个装备的鲁班七号爆发质量很高啊。对对对对，它是打被动的，闪电匕首、无尽战刃、暗影战斧、气血之刃加无尽战刃。对的，整百攻击加1%的最大生命值。掉一下不中，龙王刷了，武汉 support 先占位置，卡住了中右。对抗路的龙的话，冰线上吃亏，拉回来，打一刀，渡劫，血量还可以，闪现拉开距离，自己魂技写不到，但是被动打不起来，血量回不到。关羽兜兜兜兜，子墨兜，小叶应该是看到了，开门了，陕西鲁班七号被吸到了，没了，复活站起来，花海一个反击，把三个推到一起，再回头再打花云，被到子墨再死，325块前后，关羽绕进去想找陈凤，没找到，自己复活甲站起来，花海再找位置，这边二侠倒了三个人，现在只剩小叶以及陈凤了，跟进去，小叶三个人中穿一套，但加入点的非常痛，借兵再走，中路有兵线得守啊，现在得找地方回城，陈凤能被拉回家了，找到。但应该能回去，能回去。那关键是在于两个人怎么守，要先打出一个复活。不是很好守，东皇大招一会儿又快好了。对，这局关键，而且很多防装都还在手里，兵线清不掉。达鲁娜进来，直接咬到，接拉到，拆掉，恭喜武汉 E-Star Pro 2-0。哇，其实我说觉得世冠真的好残忍，特别今年，就我们前面经历的是漫长的鏖战，从 BO 7转到 BO 1。再打 BO 五，没错，经历了那么长的时间，但我们却要在忽然之间就要告诉所有人，我们一场 BO 七就要淘汰一个队伍。其实这个真的我觉得特别残忍，特别血腥。但是这就是世冠吧？就前面是有4周的赛程为大家紧准备进入到淘汰赛，但是一场淘汰赛一个月的准备，对吧？这就是积分年最高荣誉的比赛，胜者为王。那么把时间交给评论席。好，欢迎回来。天哪，这个无名的这个东皇精准定位突然给你整了一下，你根本受不了。我以为还会坚持很久，就僵持着。对，突然武汉一下不找到机会，我感觉今天武汉一下 pro 5个人其实都是在操作上面都是拉满的，操作上面是拉满，但是可能心态方面有点急，因为中期会给出一点失误，然后把这个局势变成将近20分钟这种的。去两门就是武汉 ASAP Pro 他们在前期做得非常好，就中期因为他们的一个队伍风格就是很暴躁，对，就是喜欢入侵，一直去滚这个级的，所以难免会犯失误，被对面抓住机会。但是其实这两盘看起来啊，RW侠小叶的话，这边新人野王今天不是很状态，就是前期可能总会有一点失误吧。这两把的话，一把橘右京，一把露娜，就是露娜四级这一波就是特别伤，直接把上路的节奏直接打崩了，被打崩了。对，就关羽直接就解放出来了，而且按正常来说，那一波复盘一下，我觉得应该是个四级露娜加上一个夏侯惇是能够越塔强杀关羽的。嗯，所以其实今天的阿拉伯侠的前期的细节还是一个问题吧，就是如果说
他们能再优化一下，其实整体的局面前中期不可能会有巨大的经济差，三四线的经济差不可能不存在。而且今天我是觉得什么，就包括像杜杰的这个夏侯惇，对，其实在二塔配合露娜的那一波反打是非常的漂亮，直接拍到三个嘛，对，直接打到零换四，是，但小叶这中期的发挥也特别好，因为那个一技能抢龙就是那个打野被动符文大剑，对对对的被动回响效果留下的那个圈，所以那个圈真的是立功了，哇，逆天运气啊，那个圈那个圈靠运气，有是一是技术惩戒上还没算好，那这个东西就跟昨天的这个双惩戒等于嬴政一技能是一个道理。本局 MVP 是给到了子墨关羽，关羽，关羽这个英雄在这一局真的太舒服了，对，太亮眼了，因为前期直接把上半区的露娜的节奏直接打崩了，对，主要是我们都没想到他不是个四级的关羽，他是个三级关羽，三级直接单杀了露娜。而且对，而且其实这场比赛就是我们也做了一个判断嘛，就整体的一个阵容，阿达皮亚的阵容对于关羽的限制是很小的，就其实对他们阵容最有冲击其实就是说关羽，但其实阿达下周也不是不能打，因为武汉一下不阵容你可以发现他很脆，对，他没有什么真正意义上的一个前排，而且他后期的两个大核，一个鲁班七号和一个守约，其实真要打起来团战真不好说的。但是问题又来了，就阿达皮亚这套阵容其实他没有个明确的强开点，就是说我要把战场固定在这个地方，我在你关羽绕我后排之前我先把你前排击杀，就阿达皮亚其实很难，就除非说是玩 Star Pro 全员往前压，给你一波机会，就是阿诺侠这阵容打阵地战比较好，就是把自己屁股看好，然后不让关羽绕，然后正面守约狙你们，让你们难受，狙完状态才去压境。是我觉得下一把阿诺侠就是前期稳住就行了，不要出现太多就是不应该出的节奏，然后让伊斯达又顺风了，因为伊斯达前期的顺风容易滚很多经济，就是龙这上面就伊斯达资源上面，对，就是把十分钟前你就会看到他开了三条龙或者四条龙，是。伊斯塔其实在这种顺风在滚野区的这个能力是非常的强的，而且他会逮住所有的机会去想办法扩大优势，就中两盘其实 RWC 中期是打回来了，都蛮好的，都蛮好的，打回来都拖到了二分的风暴龙王吧，是还是阵容容错的一个问题吧，也不是，其实是根据他们前期的一个自己的一个部署看到底要怎么决定。当然其实上一局 RWC 也是想要通过上路，就像陈鬼所说的就是露娜加夏侯去尝试打开那个局面，但是没能成功打开。这波其实讲道理有点戏剧性的，看一下回放，关羽是一个刚好一个二技能踩了一下，然后露娜也 A塔同时直接 A 到关羽，导致露娜扛塔，对，有点戏剧，然后关羽一个击法一开，露娜的一技能标记不到关羽，是露娜人傻了。哦，这波非常的漂亮，这波就是杜杰夏侯惇夏侯惇和露娜的一个配合。那这波其实我还说我是花海的竟没有来嘛，对对，因为他可能觉得来了也没啥用，因为队友死光了，肯定是做其他事情了，是本来这其实就是波四一节奏，四人抱团压二塔，一人另一条线做分推，处理真架线，小月这波一技能直接39滴血直接给烫走了，是法术打野刀，其实他那个伤害是挺高的，哎，最后一波东皇吸得太好了，越过人群万军丛中最关键的一个鲁班七号，然后关羽也把后排给踢碎了。其实关羽真的很难卡，就是你想，如果夏侯惇不在正面也不行，你是因为张飞你中了伽罗的剑之后，你要需要轮流去拆火，所以夏侯惇已知一定在正面，那么唯一可以照顾到子墨这有关羽的，就只有这个白守约的雷，这个视野雷。但是让露娜去看，要么就露娜站在最后面来看关羽。但是我觉得这把无心发挥也特别好，因为中期那些，因为中期。伊斯塔节奏有点裂开嘛，因为掉点的时候裂开，是但是无心的西斯拉了好多个人，直接把节奏又缓回来了。对，但还有一说一是，今天其实我们又在讨论这局的这个陈锋啊，其实陈锋在中期的这个站位，我觉得稍微还是要再小心一点。对对，有几次其实包括你看东皇从右草进来吸他，包括他被西施拉到，我就觉得这些场面应该稍微再少一点。之后我觉得阿纳普侠今天是反正有机会的，起码是可以打出自己这个阵容的一个全部的一个效果和作用的。那么其实我们盘点两局下来之后啊，阿拉布侠今天明显两局都是在拿战力，对，他基本上把自己就是擅长英雄出场次数比较多的胜率比较高的英雄全部都拿出来了，但是目前还是一个0-2的一个开局。伊萨他其实还是比较偏向于他整个阵容的一个适配性，根据对面的阵容我去打一个 counter 嘛。怎么说怎么办，我觉得现在给阿拉布侠支支招，我觉得前期不崩啊，我觉得前期不崩就行，前期稳住就行，因为可能伊斯塔
中期可能会有点稍微急，然后会给出一点节奏，让阿 W 侠抓住这个节奏，然后不算回去，应该是有机会的。对，但矛盾点又来了，就是可能你只能做一个更多的协防，就是等于是不用自己的进攻，可能会给到对方的一个机会。你看，像其实这两把都是，一把是第一局是进红区，然后第二把是这个上路伊塔。对，所以就如果我丧失了我主动进攻的这个权利，或者是要保护自己这个中期的这个节奏，就其实对阿拉普侠还是一个取舍的问题。对，所以真的难题仍然交给林豆。同样，峡谷一条街吃喝玩乐不停歇，感谢年度合作伙伴交通银行信用卡的支持，扫码开通交行信用卡 K 票英雄卡免运条，关注自然谷官方公众号加自然收单小程序参与有奖竞猜，惊喜好礼天天送。感谢合作伙伴普马清理继续出装标配超神开黑山蓝尾影实战秀不停，无水就喝外星人电解之水，上京东购买外星人电解之水 K 票限定版，开开赢得王者荣耀永久皮肤。感谢上汽大众感光科技纯电 SV ID6 我们照亮战场修车 ID 带点出击，550公里超长续航是99888元起售，搜索大众 ID6 微信小程序即刻上车。驰骋三路，目前其实局面对阿拉伯侠来说不算特别的好，也是希望他们可以在比较短的时间内做出迅速的调整，去扛住武汉 Star Pro 的前中期压力。 OK， 下场比赛马上开始，让我们稍微休息一会儿回来。